在呢，我要是礼拜的话，我就是到这个方向，不是往那边，不是这样，不是这样，就是没有。如果你站那里是这个方向，我站在那边就是往那边，这个就是往那边的。OK， 那你要做礼拜的话，做礼拜就是跟神沟通的一种方法。要做礼拜，我先说一句话。这句话就是做礼拜的钥匙，不要说什么，不要说我老妈伟大的阿拉，阿拉是谁？上帝的意思，人主的意思。但是我们这个宗教上面，我们不会说老天、神、人主、上帝，我们相信唯一的。